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 sin u 加 2v 是这个， u 减 v 是这个，那么他要你求 u 跟 v， 那怎么办呢？我先把 v 消掉，我加点下去啊，我把它乘以2啊，乘以2加进来，那加进来的话这个就消掉了嘛，剩下这个 sin u 加 2u 就是 5u 了，那等于多少呢？等于一加多少是四，十五啦。负二减负二加上负八就负十，负三加八就是五了。那所以呢，我就晓得这个 u 哈，把五除过去，三负二那个一啊。好，那 v 呢？v 的话，我就把这移过来，然后呢，v 移过去嘛 ，v 就等于多少呢 ？u 是多少？u 的话是这个嘛u 啊减掉这个 u 是，然后呢，这个 v 啊，现在 v 的话是等于多少呢？v 的话哈，等于这个 u 是三负二一，哦移过去嘛，啊这移过来，减掉多少呢？减掉这个七负四四，那一减的话等于多少呢？等于负四，那这样一减的话是负的正嘛，这是二，那这负三呢？所以是负四二负三。所以这 u 的话是等于三负二一，那 v 的话是等于负四二负三。